有许多小伙伴都很好奇 Scum 黑夜里是什么样的。刚好我现在的环境就是晚上，可以看到晚上的风景是异常的优美。看到这风景，我就忍不住想吟诗一首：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好诗，好诗呀！大哥，车子爆胎了哟。看一下地图，现在的位置在机场。瘦子，我们到最近的工厂看看有没有修轮胎的工具。好嘞，哥哥，那你坐稳了哟，我要提速了。等下，我开一下导航。准备出发，全程7.5公里。大概需要15分钟，50米后靠右行驶。2 hours later， 到达目的地附近，本次导航结束。成功到达工厂入口，不过里面的环境太黑了，只能先让瘦子把夜视仪借给我用一下了。哥哥，我放地上了哟。装备成功，打开夜视仪，这颜色还是那么晃眼睛啊！开门，准备战斗。好家伙，门刚开就冲过来一只丧尸。